水波纹的凶手还埋伏在河阳，你这样带他走，就是给他们灭口的机会。雇佣的那些替身还关在县衙里，我打算来个瞒天过海，暗度陈仓。再来，我就不信了。你今日喝的够多了，还是再喝吧。怎么就够多了？别扫兴啊！我那输的都得赢回来。有心事的人是赢不了的。我对你说的每一句话，做的每一件事，都是发自内心的。只要你愿意，我随时娶你过门。阿江，我一直拿你当我最好的朋友，以前是，现在是，以后也是。这首歌谣是谁教给你们的？上官小姐。怎么了？备车，去行政书院。那些出身整齐划一，不像日常之举，而像是事先排演过的。大人，咱们去一趟后山吧。鬼灵闹鬼，我总觉得不寻常。身长约6尺5寸，性别男，这颗牙齿不错，这颗是我补的牙。那你可还记得这个人是谁？变换姓名，沈次。如果这具尸体是沈次，那牢里的是谁？大人。上官小姐，大人这是……大人他喝醉了，我扶他回去。你们把这儿收一下啊。哎，大人醉了，我送大人。大人，你小心点啊，别撞着了，咱们可别伤着。太多蚊子，帮你打一打。养女坠楼时，房内无人，验尸无毒，亦无人为外伤，新房无尸盗，无破坏之迹象，唯尸体旁有水字，不知何处而来。水字，尸体旁为什么会有水字？潘大人，您好好休息，我就先回去了。
房内的灯火灭了一次，在重新点燃蜡烛之前，潘越应该打晕了上官芷，利用了什么机关，让上官芷淹尸坠楼，好制造不在场证据。为什么尸体边会有一滩水？水？难道……如果上官芷在坠楼之前就被打晕，他身上肯定有外伤。时隔1个月，上官芷的尸体可能已经腐烂，但也是目前唯一的线索。可潘越会把上官芷葬在哪儿呢？小姐，小姐，潘公子约你外出。什么？太好了，小姐，您这么久以来的付出，终于要修成正果了。听说昨天晚上是你送我回房的。是。没想到那个酒的后劲那么大，连阿泽都醉倒了。我倒是没有想过，竟然是你酒量最好啊！我记得你昨晚也喝了不少啊。可能是酒逢知己千杯少吧。可我恍惚间怎么记得，你好像对我……对你怎么了？没对你怎么？那这是……蚊子。哎呀，你也知道，那县衙蚊子它就是多嘛。其实昨天我为了不打扰你休息，给你打了好半天呢。那你还真是有心了。客气客气。有没有一种病症，会让人产生错觉？何种错觉？明明不相同的两个人，你总会看成一个人。这大人和小姐这是在干什么呢？别的坏心事，他们这种有品位的人，可能就喜欢这种调调。潘越被狼爪抓伤，伤口易溃，普通的金疮药只能治表，得生肌散才行。就是他。还是你来吧，背上的伤擦不到。你这手法倒是有进步。怎么是你？